大家好，我就是吐槽烂片250解说电影这虎的老车。说实话，今年古装剧的质量吧，确实要比往年要好不少。有偏悬疑色彩的《显微镜下的大明》，也有偏武侠情节的《莲花楼》，还有像这种另类古装喜剧。我有一个朋友，应该说今年喜欢看古装剧的朋友算是掏上了，因为根本不愁没剧看。当然，除了我上述点评过的3个剧，咱们今天呢又迎来了一部还算不错的古装剧，那就是前2天由吴倩、李佳航、乔振宇联袂主演，并且刚刚完结不久的9亿人。注意啊，老车这里说的呢是还算不错，并不是说这剧没有问题，只不过这些问题吧还没有影响到让人看不下去的那种地步，只能说是这剧的一些败笔。如果要让我评价这剧呢，我只能说这剧优秀谈不上，但确实能看。据说某瓣上给他打出了8.0的高分，说实话有点虚了。不出意外，我看在未来的几个月里，应该和显微镜下的大明差不多，都是7分多的剧。至于原因吧，咱们一会儿再说。我先和大伙聊聊这剧的剧名。说实话，9亿人其实一开始我也不知道是啥意思，但随后我看了前几集的铺垫之后吧，我就明白了。其实字面意思就是9个深明大义的人，具体是怎么深明大义的，你可以理解为他们是敢于和不公做抗争的人。虽然说官方给的标签呢说这是个古装悬疑剧，但我看完一大半之后吧，我感觉这剧其实主要还是在说女权问题。我不知道大伙看没看过一个很久之前的剧，叫做《女人不再沉默》。虽然说这是个现代剧，但是和这剧的情节也差不了太多。说的呢是在一家报社里，一群职场女性在面对主编的骚扰侵害时选择沉默，而唯独娟子饰演的女主敢站出来揭发上司的丑恶嘴脸的事儿。虽然说9亿人的女主吧要比《女人不再沉默》里的女主惨，毕竟闹出了不少人命，但剧情传递的东西吧其实都一样，突出的还是女主在面对人身侵害的时候用何种方式才能维权的问题。当然咱们浮皮潦草的说吧，大伙也不一定能明白他这剧到底讲了个什么事儿，所以咱们还是先说一下背景故事和剧情发展，然后再说说我为啥说这剧差点意思。首先剧中讲的是北宋的崇宁时期，也就是文艺青年宋徽宗在位的时候，在怀州呢有一家名叫烟雨绣楼的铺子，老板名叫吴莲，是吧？因为他们家的刺绣呢深得当地国公府夫人的赏识，再加上这国公夫人还把这烟雨刺绣当做寿礼献给了当朝太后，没想到太后这边呢也非常喜欢这刺绣，所以说一时间他们家的绣楼吧可以说是风头无量，即便当地的知府见了这吴莲都要礼让3分。你想想，毕竟有国公夫人做靠山，而且这国公夫人呢还和当朝太后交好，是谁也不敢惹呀。也仗着他仗着自己有国公府庇佑，私下呢不仅勾结海关官员走私，还祸害了自己绣楼里不少的妹子，其中咱们女主小婉和女二小莲就是受害者之一，是吧？因为他们家的烟雨绣呢比较出名，所以有不少商户和大户人家就把自己家的闺女送到他那里去学刺绣，一来呢自己家闺女还能有个事儿做，二来呢未来还能找个好婆家。别说那些大户人家这么做，即便像女主小婉这样爹妈成天干架家境不富裕的人家都攒钱凑学费让她进去学。当然正是大众的这种心理才让绣楼的老板有了可乘之机。咋回事呢？这绣楼的老板吴莲吧自己其实有媳妇儿，而且也是怀州当地的大户人家，但是他这个媳妇儿呢有一个比较致命的问题，就是在过门之前已经和自己的表哥有染了，然后人家吧还把他给甩了。说实话，这事儿无论是在现在还是在过去都不是什么光彩事儿，而且最主要的是他媳妇儿的娘家人吧还试图隐瞒吴莲，这事儿的确干得不地道。当然你要是按照现在的角度看，婚前有过几次感情经历都无所谓，可是你这玩意儿和自己的表哥有染，这就属实有点说不过去了。别说什么连哄带骗的，像他这种大户人家的千金都没出阁呢，就和自己家的亲戚有染，无论是从古代还是从现代，你这3观都说不过去。而且最主要的是这些事儿人家吴莲都知道，当然也正是他知道他媳妇儿结婚就给他送了一顶绿帽，所以吴莲才从这时起动了执掌潜规则女学徒的念头。你可以说的是性格扭曲，也可以说的是本性使然。总之这货借着自己是烟雨绣楼的老板，手底下的漂亮女学徒一个都没放过，全都给祸害一遍。说白了，这其实和执掌潜规则是一个道理，就是你来我这学刺绣可以，但是你想让我教你或者指点你看家本事烟雨绣，那你就得付出肉体。当然吴莲也不光是威逼利诱，这不对付女二如兰这样的花痴女，也开始学他媳妇儿表哥的套路了，那就是连哄带骗，也就是咱们所说的 PUA。最后呢终于是把女二给推倒了，但这玩意儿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的？这不有一天女二正好就撞见了吴莲调戏女主，于是女二就炸了，以为是女主先勾引的吴莲，但她哪知道女主小婉之所以被调戏，那是因为女主之前为了保护女二，早就把自己的身体献给吴莲了。说实话，这剧属实
是有点狗血了。哎，我就纳闷这些漂亮姑娘咋的离开秀楼就活不起了？不光如此，在女主和女二当面对质的时候，女主还把前几天有个女学徒投井的真相给说了出来，说这个叫丁如的女学徒就是因为被吴莲搞大了肚子，最后没办法和家里交代，然后才羞愤投井的。这咱们从后面丁如父母整理出的遗物，大伙就能看出来。反正最后就是女二也不得不相信吴莲就是个玩弄女性感情的渣男，然后他就打算直接告官。这不，在庭审当天，他就指认说吴莲是借着指点工作的时候强行占有了自己的身子，而且还找了一个以前在秀楼里被吴莲侵犯未遂的妹子给他出庭作证。可这妹子呢，由于现在是在风月场所工作，毕竟当时的人思想都比较守旧，觉得青楼女的话不可信，所以官府就驳回了女二如兰的案子。当然，这是女二可以说出其他受害者，但是有关女子贞洁的事儿，在古代如果说出来就会毁了人家，所以女二当时就没说，只好回家再寻找其他的办法。但围观的市民一看到这情况就不干了，你说你诬告别人也就算了，还拿自己的贞洁名誉当儿戏。如果是一个不知情的人看到这事儿，那一定会怀疑女主是不是想讹人家钱，或者想借此碰瓷儿，就像高圆圆演的那个搜索似的。如果一开始不把事情说明白了，就会有越来越多的人曲解或者误解，最后陷入舆论的洪流里无法脱身。而且不光自己遭人讨论，家人也会跟着遭殃。可以说女二最后也是因为无法自证清白，委曲求全，在嫁给吴莲当小妾的当天选择了自杀，这才有了她死后第7年9亿人为她也是为自己报仇的故事。这第一个讲义气的人不用说，就是咱们女主，她既是女二的闺中密友，又被吴莲给侵犯过，所以此仇不得不报。而第二个就是当地的一名捕快老刘，因为他当时帮助女二受理案子，就被吴莲买通官府的人打断了一条腿，还坐了7年牢，而自己喜欢的人呢还嫁为人妻，所以他也要找吴莲算账。至于后面几个艺人，老车就不细说了，简单概括就是一个曾被吴莲侵犯未遂的花魁，一个被女儿救过的山贼，一个是讲义气的绣庄掌柜，还有一个意中人被祸害的扒手小贼，什么吴莲侵犯过的世家小姐，秉持正义的监察台武将。总之就是以包括女二他们9个为首的性情中人，开始了讨伐渣男吴莲的维权之路。剧情就是这么个剧情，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应该说和神仙姐姐的《梦华录》所表达的主旨如出一辙，都是以古代女性维护自身权利与封建礼教做斗争的故事。而且说实话，现实中古代女性比剧中还要惨，被沉江的，被游街打死的有的是。说白了，其实最可怕和可恨的并不是吴莲，而是那时候所有人对女性的看法和观念，上到知府下到市民，都是一副把女人当物件的嘴脸。应该说这编剧编的确实也没脱离古代的现实情况，这点还是值得肯定的。而且从导演安排的服装上看，有些地方也确实是用心了。例如像北宋怀州这种不算大的州，知府一般都是4、5品，所以知府穿红衣是对劲儿的。还有这位淮南东路提点刑狱公事，可能这个名字有点拗口，但是如果说到05年央视和平演的那个大宋提刑官，大伙就不陌生了。这个提点刑狱公事说白了就是提刑官的意思，相当于现在各地的检察官。咱们根据宋朝文献《宋会要》里面的记载，4品以上为子，而提刑官正好就是整4品的官职，所以从身穿紫衣这点来看，剧的细节的确不错。但是我还是要说一句但是，这剧虽然在服化道和演员的表现上没啥问题，但我节目前面也说了，这里面有2个比较明显的硬伤。首先第一点就是女二的人设问题，编剧直接就给写崩了，导致后面主角一系列的复仇行动都被弱化了。你看，既然所有角色都是围绕女二如兰告状被害死而展开的剧情，那你是不是就应该把女二的人设立好，然后再引起大伙的共情，对吧？但是说实话，以老车的角度看，我根本就不会因为女二的遭遇而同情她。应该这么说，无论是女主孟婉的遭遇，还是柳三娘的遭遇，又或者是丁如的遭遇，我都同情。但女二的遭遇，我实在是共情不起来。为啥这么说呢？你看人家孟婉被侵犯，是因为人家当时是受吴莲胁迫，因为她要保护女儿；而柳三娘呢，属于是被吴莲侵犯未遂。咱们作为观众的视角，也有道理去支持她。丁如更是了，自己被搞大了肚子，小姑娘孤身一人，面对这种情况不知道怎么办，羞愤投井，我也可以共情。但你说女二如兰，她有什么值得同情呢？在庭审现场说吴莲强行占有她的身子，你怎么证明？以观众的视角，你本来就是喜欢人家吴莲，
脸，被人家抱到床上你也没反抗，还问人家吴莲是否真的喜欢你，这说白了不就是你自己愿意的吗？应该说这和林允演的那个不完美受害人差不多，只不过你这林允演的那个女主能成为不完美受害人，是因为她在剧情里并没有表现出对老板的爱慕，或者说出过对老板爱慕的话，所以才能让广大观众共情。可你就不一样了，以观众的旁观者角度看，首先女二在秀楼里是爱慕吴莲的，这没有争议吧？其次，人家侵犯你的时候，你都和人家十指相扣了，也没做出反抗啊，这和不完美受害人里一样，你告你老板强暴你，你身上也没有厮打挣扎的痕迹啊，你说你都没反抗，你怎么能在衙门里说人家强行占有你身子呢？这强行二字体现在哪儿呢？你看人家九品芝麻官里的常威，人家身上被挠的全是伤，说白了，我就不信你和柳三娘似的誓死抵抗，大喊大叫，吴莲还能得逞。一句话，无论从现代的角度看，还是以宋代的角度看，女二都无法让人共情。你看，从现代的角度讲，在明知道人家有家室有老婆的前提下，还和人家暧昧不清，最后被人家推倒之后，连救命都不叫就滚了床单，你告诉我，你这事儿做的地道吗？就算咱换一种思维，用古代的角度看，你这玩意儿也不对劲儿啊！你想想，一个还未出阁的大姑娘和一个有夫之妇做出苟且之事，你要说别的朝代吧，我兴许还能帮你洗洗，但是在程朱理学空前发展的宋代，一个大姑娘居然不知道贞洁的重要性，还在婚前和人家有夫之妇滚床单，你在跟我俩搞笑呢吧？知不知道古代有一种刑罚叫做沁猪笼点天灯啊？行，咱就不考虑那些程朱理学压榨女性权利的历史背景，那你当时在衙门不说出其他受害人的名字，是怕毁了他们，那说明你这是知道贞洁对古代女性的重要性啊。但换到你和吴莲滚床单的时候，你咋没想到这点呢？别告诉我他强占你身子的时候，你这时候又忘了。那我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如果吴莲没祸害过其他妹子，那你就心甘情愿的去给她当妾了呗？之前父母给你定的婚约你也不要了呗？而且还有一个硬伤，就是女主告状的事儿。哎，在全城都知道吴莲有国公府做靠山的情况下，女二如兰还三番五次的在本地告状，脑子哪儿去了？说白了，你来这儿学烟雨秀，总不会不知道这玩意儿是因为国公府喜欢才发展起来的吧？人家梦华录显微镜下的大名，星爷的九品芝麻官，哪个不是靠上告啊？最主要的是女二自己也说过上告，但她就是不去，哎，就在这怀州城里转悠。反正咱也不知道这知府能管了人家国公府的事儿啊，所以就光这两点就已经给剧情带来很大的硬伤了。不过唯一庆幸的是吧，女主孟婉和其他几人的复仇也不光是为了女二，他们主要还是为了自己的遭遇，这才让整部剧的逻辑和动机不至于崩掉。反正怎么说呢，以我的角度看吧，这剧的剧情还可以，能追下去，但是也没到8分那种非常优秀的程度。如果你要说这剧是8分的话，不信大伙儿你可以对比《梦华录》和显微镜下的大名的逻辑，怎么可能比这剧还差呢？行了，我就是直言不讳的老车，咱们下期再见。